Hello， 大家好，我是郑颖哦，我是第一次遇见花香那一刻的歌曲的词曲创作人，还有演唱者，耶、yeah.。已经不能够再欺骗自己，那是生的渴望，必须要感觉你哦。我初次看到这个剧本的时候，首先那个片名其实就是一个很大的 hook， 就是关于第一次意识到自己真实的感情，第一次意识到自己真实的对于生命，对于人跟人之间的困惑跟渴望。对，后来有跟导演见面，那就是我也很明确知道说，哦，我这个歌可能是年轻时候的他们。我发现你爱说没关系。真正碰面的这个过程其实蛮短，然后也没有说太多话，一直到我们拿到怡农做出来的 demo 听的时候，真的是全身的鸡皮疙瘩，会知道说他非常清楚我们这个片的要讲的东西是什么。每个人在青春的时候那个情窦初开的状态，然后那不一定是，就他最终不一定会有什么结果，但是我想要描写那个瞬间，就是突然知道了那个东西，这样你好像听到那首歌你就会回到当时的那个情境，你就会重新再体验一次你移民他的心情。我也希望可以借这首歌去让现在正处在这样状态里面的大家感受到被了解。对，我觉得这是创作最重要的事，就是让大家被理解这样。这一首歌它很难唱，它技术性而言，那个旋律线还有我使用的和弦的复杂度都跟以往不太一样，这样对。然后，但是在编曲上反而变得更简单了，更直接了，因为我们希望可以用直拳触动大家的心，这样，这反而是在我近期比较少见的一个做法。但这首歌反而回到一个比较质朴的状态，这样子。这编曲作品感觉满意吗？满意。他 demo 传给我的时候，我就觉得哇，这歌就是真的很好听，因为它很单纯。然后我就觉得，那音乐也应该是要这个样子，对。然后我刚刚就跟他开玩笑，不是开玩笑，是很认真的讲，说这首歌是我们合作以来我觉得最好听的一首歌，对。你现在结婚有小孩，老公应该对你还不错吧？然后那个听完之后就觉得哎蛮有感觉的，所以我后来就有跟导演询问说，我可不可以在我情绪写的时候让我听这首歌？我觉得婷婷在这首歌里面有一些抒发，所以我觉得蛮适合这个角色的。我觉得他很像那个擎天钢。嗯，对，对我来说其实是雾气很重的。对，它是阴天的，然后它是有泥土的味道的，它并不是那么精致的，也不是那么很单，不是那么单一的味道，它其实是复杂的。对，那个是，我觉得它可能是成长的味道，对我而言。其实我现在每次想到要跟过去的自己说什么，我都只是想要说，就是没问题的，这样你就走就对了。对，然后我现在也会想要对当前正在为自己的未来感到困惑的年轻人，我现在也没多老，但是对，确实他们是小朋友，对我而言，想要跟他们说就是没问题的，对，因为时间终究会带我们去到一个让我们开阔的地方，我是这样想的，就当你这样相信的时候，你就可以走到，对。第一次遇见花香的那一刻是，对我而言很难得一见的，用很真实的
叙事跟很深刻的情感面去描述两个女生的爱情故事，这样子的一个戏。那那个真实跟那个深刻是我认为很难得见到的，所以推荐给大家，希望我们可以一起喜欢这个戏。